武汉封城，一定是发生了大事情。师傅，出事了！武汉封城，住人！ 谁不缺口罩？你是怕被传染？我是怕。咱们一定可以打赢这场战役。在武汉疫情期间，很多人都在逆行。嗯啊、每一个人在平凡的时刻做出的，真是不平凡的事情。啊啊、责任、义务。 良知，一切的一切，帮助他们瞬间又建立起了面对的信心。从现在开始，我们社区实行封飞管理。我就是想要活着。来人啊！报警<歉>。这辈子做的最正确的事情，就是来到我们这这部剧的这个场景啊，一个完全搭建的一个医院，所有的这个。 细节当中尽量的去做到一些个真实感。你就是一送外卖的，你这时候逞什么能啊？我叫你跟我做个口罩，就这么难吗？自己看看，全都不合格。我不气吗？你走，你也走，你们都走。啊，真实是最有力量的，最能感动人的。 我希望更加更多的看到每一个英雄的闪光点。很多很多的人其实都在守护这个城市。加油，加油！我也希望我们这个戏播出以后，能让所有的观众，所有的中国老百姓，能真正觉得我们这个国家很伟大。